我们现在在买车的时候呢，当然希望自己买到的就是最新世代、最进步辅助功能很多的这个车款。但是这一些配备的背后，它有后续你的消耗、你维修的费用，那这些会不会都是一次增加很大条呢？我们来了解一下，包括了消耗性零件、非消耗性零件，他们目前的价目，然后。志熹，其实你有一些案例要分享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相信大家现在对车价的涨幅很有感，但另一个不一定大家都有遇到的，就是零件的维修。我们简单来看一下，比如说这个是我们现场这一台Tucson的一些基本重要的零件的价格。其实你可以看到，过去我们看到，比如说头灯好了，那种卤素灯，我们换一颗可能几千块。Tucson这种 LED 的，有主动一些远近光切换的功能，头灯的总成要2.7万。这已经是一笔不低的开销，而且它只是一台国产车那其实看到叶子板大概5000块，前后保杆这种比较容易伤到的5000块，我觉得加烤漆、工资等等，基本上1万以内可以搞定啦。但是虽然听起来没有到非常的贵，但跟过去我们认知的那种国产车价格已经有很大的差异那另一个呢，我觉得就真的还蛮夸张的啦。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 Lexus 的 NX。好，我们刚刚看头灯嘛，对不对？它的头灯总成172890元，但我告诉大家，这是一台 Lexus， 这是一台日系豪华车。你如果看双 B 的价格，你会更吓一跳。那其实其他的你看像什么前挡玻璃啦、后视镜，现在都有什么还车的影像啦、镜头，这个碰一个都是1-2万块去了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，现在的车很多都有 ADAS 的系统，你的前挡玻璃如果破一个，我建议大家一定是回原厂去更换，因为上面很多系统镜头，它不一定在坊间的师傅能够修得好，或者是非原厂的零件可以搞定。那我自己跟大家分享一些我自己遇到的案例，比如说我之前开 Lexus 的时候，它在引擎盖会有一个行人保护机制，就是我们看引擎盖，它前面碰到行人的时候，它后面会翘起来，它会把它顶起来，让你不会直接撞到挡风玻璃。但这个如果你撞到电线杆，或是撞到小猫小狗也会跳，这跳起来13万，那个跳起来13万，跳起来13万，所以很多车友会去装阻断器，对，因为你跳起来，你要不是把它压回去而已，你整个总成它是一次性的，全部都要更换掉，那个就13万。那另外我最近遇到的案子就是很多的车友，最近很多 Defender 的车友开始交车，那新世代的 Defender 我们知道它的前挡风玻璃比较直挺一点点，或是有的越野车啦比较直，那你如果常走高速公路。很多车友都遇到被石头喷到，前挡风玻璃裂了，那一片要换5万块。那这个东西呢，刚刚有在聊是没有保险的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你开这种车一定要保乙式以上的保险，因为丙式只有车碰车，你保一个乙式，1年原则上也是大概多4-5万块，但你换一片挡风玻璃就5万块多了，所以绝对是划算的。因为你刚刚以Tucson L 为例嘛，对，你说前面的头灯总成2.7万嘛？对，你知道，如果你从后面被人家追撞，然后碰到你的尾灯，德哥不是说这个羽翼的灯比较漂亮吗？对，高规的，它价格真的就要高2倍，对，因为它就要1万多，然后如果你是 GLTA 的这个版本，那就5000多。对，所以价钱差很多。那如果看国产跟比如说我们刚刚用 NX 看，我觉得价差大致上大概是3倍。有可能就进口车大概贵3倍，但是这个是 Lexus 你要到双 B，要到比如说再往上保时捷等等，那个又是翻倍在跳的，所以有的时候不是只有买得起车啊，你顾得了这些零件保养维修的部分才是最重要的。你一提到双 B， 德哥也有朋友在停车场是不是？哦，对啊，被 A 到。有一次约朋友去吃饭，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可能没办法，我说啊，那你不是都很准时，为什么没办法？他说在隔壁停车场被撞到。那因为是停车场，警察只能登记，就是做个笔录。那结果你知道，他的 M550啊，大灯就是裂一点点，然后倒车的是那个2代 CRV 有一个备胎啊，挤掉，看起来好像没什么，你知道，那个大灯你在背板。对方那个肇事的驾驶，对方会觉得我车卖了再换肾才能够赔你啊。对啊，他会吓一跳，会觉得啊，为什么就是轻轻一碰？所以其实现在不只是说超跑，就大家会觉得啊，超跑一定赔死啊，天价。不止超跑啊，其实现在很多车的零件都很吓人。真的，对，其实我建议你在保险的时候，我们刚刚讲说到底要保丙式还是保乙式嘛？因为丙式只有车对车嘛。其实我认为有一个保险，
我觉得 CP 值最高的其实是叫做第三人责任险。第三人责任因险，为第三人责任险呢，它的保费其实不会很高，但第三人责任险是赔对方，就是说你有一种像刚刚德哥讲那个情况，你今天有些人他会觉得说啊，我这台车已经十几档啊，对不对？顶多就是开到不要了，我就算了。而且他碰到别人，他觉得啊，你只有裂一点点，对还好吧，小但是在这种伤。情况下，如果假设那台车完全没有动，他也没有违规哦。如果他如果是停在黄线停等，或停在红线，你还有一点点就是按照比例，因为他不应该停在那里嘛，肇责嘛。对。但是他如果是完全没有责任，你要全赔，全赔的时候那个28万，他可以主张你真的就要赔他28万。那如果你有保第三人责任险，就会由第三人责任险就赔给德哥的这个朋友。那第三人责任险多少钱？第三人责任险大概都几千块，我觉得是非常值得保的一个保险。其实因为我们最近时常开不同的车在高速公路上跑嘛，那我们比如说我们开 Ioniq 5，对，其实车子大家都跟很近哦，然后我只要开Taycan，我都发现后面车离很远。我觉得大家还是会有一种心理上，因为走在路上，大家都会做风险评估。对，其实会自然而然的做这种自我审查的风险评估。但是呢，所以我认为第三人责任险是赔给对方的。其实这一个保险，其实尤其是你只要看到今天刚刚志熹讲的，现在的这些车子的零件，你看车价以前一台这种我们讲国产的 C 级距的这种 SUV， 过去大概80几万嘛，现在虽然经过了10年来变100万，变100万。但是零件价钱，我觉得零件价钱变10倍好几倍，真的。对，你不要以为说你装了国产车，然后好像倒车撞到人家的头灯，几千块要打发，以前都带几千块就直接说帮我们和解好了。听一挂，现在没办法和解了，对不对？几千块啊，这个是零头呢，对不对？那小Andy还有一个成本，你大概车子开4、5万公里，肯定要换是轮胎，每一条轮胎多少钱？那个就是刚需一定要支出的。对，现在货物又涨价了，最近轮胎。对，现在这个原物料也涨，运费也涨。那现在有涨的，包含这个轮胎上有普利司通7月1号开始，它的这个轿车胎、轻型或卡胎都是涨幅到2到10%。那8月1号开始，固特异的话，它也是车胎，包含休旅胎、轻卡胎，都是4%到10%。所以说，你如果一个轮胎是8000块左右的话，你4个胎就将近是涨了800到2000块左右。那这有个方法，就是像我自己的经验，我的车虽然是进口车，大家概念我知道你最近换了一个国产胎，你说还不错，还不错，因为印象中开进口车应该就是要换进口胎嘛，或者是你觉得印象中就是进口胎一定是比较好，国产胎可能做的一些技术不够，但这次刚好就换了国产胎，那当然是选比较高规的一些，它也是个性能取向的，那它的高规它也是对应到像是包含双 B 的车子，比较高阶的车款，那当然你自己要去评估一下你的车子的这个动力，像我车动力其实就没有到很大嘛，100多匹自然进气的引擎，用那个轮胎的话其实绰绰有余。那这个轮胎其实它的优势就是在雨天的时候，那它的抓地力非常好。那当然也是要评估你自己平常在开，你如果是一个平常开快，开那个性能车一点的话，你当然还是选比较高规一点的。不过以现在这个大家都涨价的这个状况之下呢，你可以退一步，可以试试看国产胎，反正你用也是几万公里就要换掉，不行的话再做一个更换，再试试看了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也要来聊，现在车口是也越来越多了，电动车的部分，很多朋友在分享的时候就说，哎呦，电动车因为它的保养维修就应该会省很多钱嘛，保养是这样，但维修是吗？稍后继续聊。地球黄金线赖好友募集开跑喽！黄金线团队要给你一日一推播，独家汽车资讯推给你，一周一主题，一手掌握话题的红包。最棒的是还有1月一惊喜，汽车周边好康大方送，你还在等什么？加赖加赖加赖！现在就拿起手机加入地球黄金线赖好友，让我们成为最懂你的赖车友。